学种仙人球。这盆仙人球50多年了，妈妈的仙人球每年会开花。爸爸拍得真美，真好看。每次妈妈拍来仙人球开花的照片，就勾起我的回忆。时间过得太快了。今天自己动手做，花盆一定要透气。小石子放在底部，透气。然后用珍珠盐和混合泥 mix， 根系喷一点水，放点肥料，小石头混合泥种好后，再加一层小石头。两盆都种好了，希望成功。妈妈说要少浇水、晒太阳和透气，绝对少浇水。希望这两盆也可以存活过50年哦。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你的观看，下次再见。